大家好，我是催眠大师薛定谔。今天早上的话，有一个朋友跟我讲了一个野蛮人账号帮助老板去修理一个无形的武器，最后成功的赚了2000元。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事情是有图有真相啊，有提供了一个无形标枪修复数量业务承揽协议。这个协议我看起来还是非常的正经的，因为它有提供了这个装备的截图。这个装备看起来也是非常不错，因为它有非常高的 ED，425的 ED， 然后又是无形的。有了这2条就注定这个武器不一般，然后它还有40的攻速，另外它有加到了250多的准确率，也是非常不错，所以这个武器确实是一个算是大货的武器。然后在这个协议里面也标明了这个武器的各种的属性。这个武器现在为什么需要修呢？因为它的数量只剩下了1。就是之前有看过一个朋友猜测说，这个武器是因为从扩展级升级到精英级的时候，不小心这个变量的这个数量突然就变成了1，那这个武器现在就不敢用了呀，因为它如果一旦变成0，那这个无形的武器就报废了，它没有回复数量的属性，所以它现在只能委托一个野蛮人来帮他修理一下这个标枪。野蛮人这个祖传修理标枪的手艺是从哪里来呢？就是因为 2.4 版本修改了投掷这个技能，现在野蛮人的投掷支配使得野蛮人呢在投掷的时候有几率不会去消耗这个投掷武器的数量，并且在暴击了之后还能够回复数量，这就导致野蛮人可能是空投了一个东西，然后还回了数量，所以他就能够实现修复一个无形的投掷武器的这么一个需求。看一下这个协议的详情，也可以看到他需要将这个武器回复到140，然后呢，如果成功了的话，就是有2000元的酬劳，但是如果将标枪数量变为0，需要赔偿15000元，说明这个武器买的时候应该也是一个比较高的价的买的。所以这个业务的话也是有点富贵险中求的意思，就是说成功了就是赚2000，失败了的话就赔15000。我这里的话就不纠结这个协议到底是不是真的，我们不管它是真的有这个业务，有这么高的收益，还是说只是拿出来搞笑的，我们就来从理论上来看一下能不能做得到。好，我这里就配了一个野蛮人的一个 build， 然后这个 build 就是专门用来做刚才那个业务，帮老板去修复这个无形投掷武器的。既然我们要修复武器，我们肯定要选择把投掷专精加满。我们可以看到投掷专精是有提供了伤害准确率，然后致命击，然后它还有50多的穿透几率，最下面2个属性就能够实现修复标枪。它有 62% 的几率是不消耗，然后还有在致命一击的时候能补充数量，它就是投掷的时候不消耗又补充，所以能够让这个标枪越打越多这就不是说不变少的问题，而是说能够越来越多，这样子就实现修复标枪。这个技能的话我们肯定是选择加满，这个是核心技能。其他的技能就随意了，我这里就加了一下战斗命令，其他的看你的喜好了，这个专精这边也可以都点出来。说完了这个技能，我们再看一下配装我们这边没有刚才那个极品的武器，我就拿一个白色的标枪来代替刚才那个武器，等一下可以给大家来实战演示一下。我们既然是想要回复这个数量，我们肯定就是要堆高刚才战斗专精的等级，然后还有就是提高致命攻击的效率。所以我们头盔的话选择急勇之脸加 15% 致命打击，项链的话选择大军之路再加 37%， 衣服的话选择谜团，可以帮我们加技能等级，然后也可以加一下传送。盾牌我们选择长枪守卫加 20% 的致命打击，鞋子我们选择石头骑士，帮我们增加 15% 的致命打击。腰带的话我们选择剃刀之尾，帮我们提供穿透攻击。戒指的话选择一个乌鸦之霜，选择一个乔丹之石。手套就随意了，大板子我们全部选加战斗专精的，因为我们就是要提升被动的等级。在这么一套配装之下，我们的这个致命打击是87%，比较接近于100%了。但是其实这个业务如果它只有1的数量的话，即使你是有100%的致命打击也是不保险的。为什么呢？因为你投掷的命中率最高只有 95%， 就是说你即使100%的致命打击，但是你没有命中的话，就是没有触发致命打击。
除了命中率达不到100%之外呢，沉沦魔它还可以通过它的宁波微步去进行走位，它可以直接躲开我们的标枪，这样子的话打空了也是没有伤害的，然后也没有致命一击，这样子我们就会亏15000元。那我们就来试一下这种玩法的实战效果吧。我们就选择一个怪物密度比较高，而且怪物移动速度很慢的一个流场的场景，这样确保我们的标枪不会打空。为了防止佣兵坑我们的话，我们就不带佣兵了。佣兵怎么坑我们呢？比如说我们对着一个牛丢过去，结果那个标枪还没有打中那个牛，然后那个佣兵一刀把那个牛砍死了，最后导致那个标枪打空了，这样子也是坑了我们。所以我们就不需要佣兵了，佣兵对我们帮助也不大。我们副手装备的话，直接选择一个恶魔肢体，可以帮我们再上一个强化，23级强化，帮我们把这个准确率提升一下。我们现在准确率2万多，刷一个普通难度的流场应该是完全没有压力的。好，话不多说，我们就直接开打。我们就以11开始做实验，我们看能不能回满。我们就不拿一来做实验了，一的话我们没有100%的把握一定会加上去，如果第一标没有加的话，然后就贵了。看到吧，我们第一标都没有加，但是我们没有减也好吧，我们这样其实已经是亏了。所以说其实第一标还是非常有风险的，第一标没有加上去的话，后面就没有机会了。所以如果数量只有1，我觉得这种业务还是不要接比较好。我觉得数量至少得要有5到10根吧，这样子的话就没有什么非常脸黑的这种风险了。刚才我脸黑直接给我还减了1根。不过我们这个配装长期打下去，这个数量肯定是一直在增加的，我们可以看到已经加到了40多，所以是有希望能够回满的。但是这种只有1根的话，如果是给我应该也不太愿意去接。我们看一下这个最大数量是90根，我们看一下90根一个牛场够不够啊？我们还多聚一点牛吧，这样子可以降低我们这个打空的一个概率。就是第一标它是有5%的几率没有命中，这样子的话就贵了。没有命中的话就不存在什么暴击了。当然我们技能其实是有一个不消耗数量的一个概率的，就是第一标如果你特别倒霉又消耗了数量，然后又没有打中，这样子的话就贵了。因为这个技能命中不是100%，就算你丢中了，最后的结果不一定能命中，这个就是看运气。好，我们这个刷到90根还是没什么压力的，关键就是看前几标的运气了。好，我们最终是成功的刷到了90根，事实证明这个标枪确实是可以通过野蛮人去修理，达到一个满数量的。今天的这一期节目就到此结束，感谢大家观看到最后。